打开冰箱，一袋袋的食材与蔬菜都是高雄食物银行捐赠给社区据点，提供长辈课后的共餐菜肴。而就连这座大冰箱也是透过食物银行募资捐赠的，为社区免去了保存食材的烦恼。食物银行其实我们去跟很多，譬如说凤凰市场，他们很多的业者或者摊贩，他们其实想要做一些这样的一个有意义的事，所以我们跟他谈以后，他们会固定捐一些他们这样的一个蔬菜或者肉品，或者甚至一些冷冻的一些食品，让捐给到食物银行。我们把透过这个食物银行送到这个那个关怀站，让这些长辈感受到这样的一个温暖跟关怀。捐赠而来的蔬果食材经过厨房的烹煮之后，成为了一道道香喷喷的菜肴。新东社区发展协会总干事林淑芳也说，有了食材的捐赠，也减轻了许多据点经济上的负担。我们据点的经营里面，其实因为这么多人吃饭，那我们一堂一次上课大概只收他们50块，这50块还包括师资费跟材料费，所以其实食材对我们是一个很大的负担。那食物银行提供我们这些食材之后，无形之中我们就可以把这些经费挪到做给他们更多的做手作，或者是请更专业的运动老师来教他们运动，那我们在资金的运用就会更加的有弹性。透过多方的合作与努力，长照据点所提供的服务与照顾，也让社区的长辈能够在地安老，享受到吃的健康、活得快乐的银发生活。记者张世明、潘文玉高雄报道。